在江户时代，织田信长只是衬托秀吉的配角。织田信长的高人气其实是100多年前开始的事情。织田信长的立会从什么时候开始变成年轻帅哥呢？空棒蛙，我是战国导游月翔兵长，欢迎来到月翔的战国浅度旅行。讲到日本历史人物的人气排行榜，织田信长总是勇夺第一。但是在100多年前，织田信长竟然进不了前三名，甚至在江户时代，信长只能当个配角。为什么织田信长死后的400多年之间，评价的反转会这么大呢？今天就让我们来聊聊织田信长的形象演变史吧。织田信长在战国时代的评价，就好像是现在的政治评论一样，支持信长的人会认为他英明神武，反对信长的人认为他残忍好杀。不过有两个当代人物，他们以第三者的视角来评价织田信长，很适合拿来做参考。首先是毛利跟织田还没有撕破脸的时候，毛利家的外交生安国氏惠琼，他在1573年会见信长之后，写了一封信给毛利家。他在信中提到，信长一代也许能够维持3到5年，估计明年就能晋升公家，往后恐怕会从高处坠落。如同安国氏惠琼的预言一样，10年之后发生了本能寺之变。另一个是传教士路易斯·弗洛伊斯，他说信长极度好战，重视名誉，正义感极强，对于侮辱自己的人绝不手软。也有几件事情证明他富有人情味，还有慈悲心。他蔑视所有的王公贵族，对他们说话的时候就像对自己家臣一样居高临下。信长表面上尊重佛教，但是他坐上高位之后，以自大的态度蔑视一切偶像。从这一些记录来看，晚年的织田信长讲好听就是一个霸道总裁，讲难听是一个独断自大、受人畏惧的霸王。也难怪安国氏惠琼会预言织田信长会从高处坠落。到了江户时代，一方面因为德川幕府推行儒教的朱子学，一方面要捧神君德川家康，所以织田信长在官方的评价不高。小赖福安的《福安信长记》虽然把织田信长写成一个战斗天才，但是他认为信长只是一个霸者，而非儒教的仁者，所以最后招来灭亡。家康的御用学者绫罗山，他认为织田信长天性刻薄。家康的孙子，人称水户黄门的德川光国，他说不德之君必定招来家臣的反叛。到了18世纪，新井白石他在《读史舆论》里面这样评价信长，他说信长天性残忍，以诈力夺取天下，信长没有世人之名，所以重用了明智光秀跟丰臣秀吉，最后明智光秀要了信长的命，丰臣秀吉夺了信长的家业。这一点跟现代认为织田信长知人善任的评价是完全不同的。另一方面，民间百姓喜欢的是秀吉小人物励志传的故事，他们把对德川幕府的不满借由丰臣秀吉的故事来做宣泄，导致民间娱乐通常是拿丰臣秀吉或者是拿明智光秀当主角，信长则变成了故事里面的配角，大部分只是用来带出秀吉为什么能够出人头地。所以一直到19世纪之前，信长的官方评价大部分都是自取灭亡的霸者，民间娱乐里面的信长只是一个让秀吉还有光秀能够出场的剧情推进机，跟现代歌颂的天才、改革者甚至穿越者的形象可以说是完全不同。一直要到19世纪初期，也就是幕末时代的前戏，织田信长的评价才开始有点松动。赖山阳他在19世纪初期仿照了史记的笔法写了一部《日本外史》，他在里面说织田信长是一个超世之才，竭尽心力为皇室尽忠效力。为什么这个时候会突然出现织田信长忠君爱国的秦王者形象呢？其实这跟当时的历史背景有关系。江户时代晚期，贫富差距越来越剧烈，民间经常发生一揆，加上外国列强开始接触日本，积极的希望日本开国，
当时的日本盛行的是尊王思想，他们认为幕府将军是遵从天皇，为天皇分忧解劳，代为治理天下。这种尊王的思想一直延续到明治维新。例如明治天皇曾经下令要建造神社祭祀织田信长，表彰信长当年勤王护国的功劳。这间神社也就是京都的建勋神社。虽然织田信长得到了明治天皇的背书，但是织田信长的人气度短时间之内其实还是没办法拉抬上来。例如在明治时代末期的西元1907年，有一个评论杂志办了一场人气投票，请当时文坛的文豪还有一些思想家来投票。丰臣秀吉得了20票，成了当代名流认证的人气王。其次是楠木正成拿了11票，第三名是德川家康拿了10票，织田信长呢只得了1票，成为陪榜的人物。在民间的情况也差不多，在1909年民间杂志举办了一个东西英雄排行榜，东方的人气王仍然是丰臣秀吉，第二名是成吉思汗，第三名是德川家康，织田信长只拿了第6名，还输给了第5名的伊达政宗。可见100年前的人气排行榜结果跟现在差别非常的大。织田信长人气提升要等到日本的大正时代，这个时候的信长除了遵从天皇的勤王家之外，他还成为文化开明的先驱。信长成为日本不会输给欧美列强的代言人。为什么会这么说呢？当时无论是史学界或者是民间都称赞织田信长具有远见。例如史学家田中义成博士，或者是报业巨子德富书峰先生，他们认为织田信长是带来破坏的革新者。信长不但领先世界，率先使用铁炮3段射击战术，还建造了媲美现代军舰的铁甲船。认为如果织田信长没有死在本能寺之变的话，日本早就能够超英赶美，提前成为世界一流大国。虽然这些说法大部分都是拿史料的片段来借题发挥，例如超越时代的3段铁炮射击，或者是媲美现代铁壳军船的铁甲船，这些都是大正时代对近代军队的印象强行套在战国时代的结果。应人之乱的作者吴作永一先生，他认为大正时代还有昭和时代前期的织田信长形象都是为了要配合日本向外扩张的社会风气，所以在读历史的时候真的要特别小心。当权力开始定为一尊，舆论只有坚决拥护还有造神的时候，通常就是历史开始走进岔路的征兆。一直到了二战结束，日本放弃军国主义，织田信长才能走下神坛，脱掉了为政治服务的勤王家色彩。这时候织田信长的形象逐渐聚焦在改革者，以织田信长为主角的小说在这个时候陆续出现，特别是司马辽太郎先生的名作《道国物语》里面，把信长描写成一个不信神佛，不受天皇跟幕府限制，要用自己的力量统一日本的革命家。后来还有金本洋先生的小说《夏天之梦》，当时正好是日本泡沫经济时代，这部小说着重的是织田信长的经济政策，例如乐事乐作、撤销关口，认为织田信长把眼光放在全世界。织田信长喜欢穿着西洋服装的形象正好符合泡沫经济时代常说的日本第一，或者是东京的市价足以买下整个美国的这些说法，让织田信长又重新被供上神坛。这时候变成了一个拥有现代经济思维的商战人才，所以才会被说是穿越者。不过在泡沫经济时代的织田信长通常都还是一个大叔的模样，信长会变成年轻美男子这件事情，就兵长的个人观察，是在丽女风潮之后的事情。虽然日本在90年代就有以家用机为主的乙女向恋爱游戏，例如1994年开始的安琪丽可系列，2000年开始的遥远时空系列，不过当时大部分讲到战国武将还是以男性视角的大和剧历史小说为主，所以美男子的形象通常都还只停留在乙女向游戏里面。
一直要到2004年的战国无双、2005年的战国巴萨拉、战国武将全员美男子的形象才能够跨越性别，受到所有历史迷的认同。丽女的风潮在2009年的大合剧《天地人》登上了最高点，丽女也成为当年的日本流行语。后来随着智慧型手机的普及，加上日本战国时代为背景的游戏《百花争鸣》，正式奠定了战国武将的立绘清一色都变成美男子的风潮，导致织田信长的外形逐渐从中年大叔转变成年轻美男子吧。对你来说，织田信长的形象是什么呢？他是忠君爱国的秦王者，还是无视权威的改革者？外形到底是中年大叔还是年轻帅哥呢？不妨留言说说你的想法吧。好啦，那么今天的内容就到此为止咯。如果你还想知道更多农场文不会写、中文维基百科也说不清的战国知识，就请你订阅月翔兵长的频道吧。如果你想要支持兵长的话，也欢迎点超级感谢功能，让兵长能够买更多原文资料。月翔的战国浅度旅行，我们下次再见咯。